民进党总统候选人赖清德万里老家争议烧不完，新北地震局也发生了。地震局拿出空照图，指出民国75年的时候，赖清德万里老家原地点没房子，直到94年才出现，代表这就是92年之后才有的新违建，与周边状况不相同。但赖办反击，房屋从47年就已经存在。昨天是平安夜哦，但是我想新北市的公务员很不平安，他们居然得利用假期的时间，然后来特别成为侯友宜的竞选办公室。赖正营最近承认说没有报税了，所以去申报税局了。做错事的人比那个这个做对的人哦声音还大。公务机关向来依法行政，有几分证据说几分话，请郭发言人不用再靠着泼新北市的脏水来硬凹。不过赖清德老家之前就被发现 Google 街景图疑似拍到特勤帮忙打扫，原本只有把维安人员的脸麻起来，现在却整个人都消失，网友质疑是否国家机器已经动起来。你叫水务去打扫那些落叶是违法的啦，所以才要把它赶快把它马赛克起来，毁尸灭迹了，湮灭证据了。他们基于各自的部分，他们其实就会尽量的去做这种淡化的处理。国民党现在来讲，他们不造谣，不捏造，他们就不会选。绿营驳斥国民党指控，只是赖皮寮对于赖萧沛选情已经产生极大影响。根据网络温度计的数据，目前赖清德当选率仅领先侯友宜约2%，柯文哲继续垫底。至于网络声量比较，赖清德的正面最低，负面声量最高，表现最好的则是侯康沛。距离投票日仅剩不到20天，只有犯错越少的一方，越有机会赢得大选。欢迎新闻周成辉、李鼎强台北采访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